西呀西呀咿呀哟，有大鸡有小鸡有小鸡有大鸡咿呀咿呀哟。那第一组的动物就是独角兽。然后第二组就是猴子，猴子好，猴子要吃哪？有大长腿的小长腿，小长腿。第一次唱小鸡，第二次唱小鸡和独角兽，第三次唱小鸡、独角兽还有草泥马，这样一起接下去唱。